要考虑到你的后续的动作。啊，那天有一个同学来找我说，他要画莲花，啊，要画莲花，然后他是一半一半的那个花瓣，他不知道该怎么画，啊，还有厚度，对不对哈？所以不知道怎么画，那我就画给他看。你要做对称的话呢，当然就最好先准备一个中心轴哈。好，假设是这样子，啊，但是它要有一个后面要有一个拱起来的，啊，不是平的，所以这个地方呢还要继续加。好，这样，那么就形成一个，啊，这样子三个面，对不对？他说这个太平了啊。太平了，我们把它控制点拿出来哈，稍微把它做一个，好，有一个这样子的曲度 ，OK， 好，都没关系。那再来这三个东西，你要构成一个面啊，你选择什么？选择什么样的做面的方式呢？好，这个最方便就是什么？就是放样，对不对？放样，因为这三个看起来都是同一个方向的啊，不管是 U 或 V， 就同一个方向的啊，1、2、3的放样，对，这样对，果然就出来了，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做厚度啊，做厚度啊，偏移复制啊，偏移复制，两个单位啊，哇，你看这就开了，看到没有？这边就开了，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啊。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极点，啊，就像我们圆的一个收缩点一样，是一个极点。那这个极点呢，一拉啊，它就开了，啊，那为什么圆不会开呢？圆也是个极点啊，哦，这个圆也是个极点啊。那我们如果用它来做偏移的话呢，它还是圆啊，它没有开啊，为什么？哦，因为这个地方是什么？这个地方是垂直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跟它的这个地方是，我们看它的这个控制点啊，这个控制点这最后两排控制点是在同一个平面上，所以这个地方它是很顺的一个造型啊，这应该怎么样？应该就是相切的造型啊，跟它的中轴啊是垂直的，也就是其实就是它最后两排是在同一个。最后两排的控制点啊，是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啊，那它偏移的时候呢，也是这两排一起偏移，所以还是平面，所以永远就是不会开，啊，那这个的控制点呢，这个的控制点并没有说，你看第二排在这边，第一排缩成一点，第二排在这边，然后它并没有在一个平面上，所以呢，一拉开来就是个人顺着自己的。跟这个面垂直的方向去跑，那一定就拉开来了啊。那如果说相反的话呢，用相反的方向去，那怎么办？那当然就是打结在一起了，啊，整个结在一起了，一定是这样的。所以对于这个极点的东西，你要特别的小心啊，要特别的小心。如果你要做后续动作的话呢，一定要特别小心。那你说那怎么办呢？碰到这种情形怎么办？啊，那最好的方式呢，就是那就把它。把它缩小一点吧，把这个缩小一点点好了，啊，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东西要做的大一点啊，最后我们把它缩小一点，啊，缩小一点，你也不能跟我说啊，来缩小一点，啊，然后把旁边呢修剪掉。好，这样就 OK 了，这样就避开极点了啊。要不你看看，我们把这个控制点打开来，啊，就避开极点了，还是有极点，但是呢，这个极点呢，就我们这个点就不是极点了，啊，那这种东西如果说你把它做一个动作叫做缩回，你看得更清楚啊，叫做缩回以修剪曲面，啊，因为这个曲面是我们已经修剪过的，那看起来
啊，看起来这个控制点所在的范围呢比它大很多。我们希望把控制点所在的范围啊，把它缩到不能再缩为止。那是什么一种情形呢？我们看一下，好，缩回已修剪的曲面 ，Enter， 好，看到没有？它缩回来，哎，就没有极点了，啊，就没有极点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再去做，啊，再去做往外扩张就没有问题啊，往内扩张还是有问题哦，往内扩张它还是会缩在一起啊，虽然它没有极点啊，但是往外扩张就没有问题了，啊，因为它就已经是开的，你再开也是开哈，啊，我们看看如果说是往内的话哈，你看它还是会缩在一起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对不对？它还是会缩在一起啊，因为方向的问题，所以这个东西你本来就不能做的，往内的话就不能做太厚。那往外都没有问题的哈，随便怎么做都没有问题啊。当然你也不会要那么厚了哈，啊，因为它已经没有极点了，所以就没有问题。好，这样就没有问题了。那后续呢再去做这个什么混接啦等等的啊。等一下先把这个去掉，再做混接，这个加这个啊混接，啊，这个。哦，这边有个破洞怎么办？啊，继续做混接啊，这一条 Enter， 再这一条 Enter， 啊，你看就补起来了，好，这就补起来了，底下还有一个 Enter， 加这个 Enter， 好，所以这样就 OK 了啊，对不对？锁在一起，好，这样就一个实体模型，那基本上都还蛮顺的，因为都这个混接曲面都是。可以做到曲率连续，啊，所以基本上它都会蛮顺的，啊，好，所以你在建构的时候呢，如果有碰到极点的话，那你要特别小心，啊，是不是后续的动作会影响到？那实际上呢，这个如果有极点啊，你有极点的时候，你在做这些动作啊，这个它的什么混接啊等等，它有时候会出现很奇怪的东西啊，因为它那边的整个方向啊。曲面的法线方向整个都乱掉了哈，差一点点就差很多啊。好 ，OK，继续。